经与中国国民党方面磋商，第三届两岸经贸文化论坛将于4月28日至29日在北京举行。本次论坛的主题是两岸经济文化交流，包括直航、教育和旅游观光。 去年是去年的活动，经贸论坛他也来过，然后在闭幕会。陈水扁当局企图以民间名义做幌子，通过操纵台独势力，为其通过宪改谋求台湾法理独立，制造舆论，以达到分裂国家的目的，这是不可能得逞的。我们绝不允许任何人。 以任何方式把台湾从中国分割出去。前一段时间啊，台湾方面宣布啊，就是批准了利经贸德两家。这完全符合大陆有关社团组织的管理办法，其目的是为了建立有效的沟通平台，充分发挥台企联作为会员与政府之间的沟通桥梁作用。 维护会员企业的合法权益，促进会员企业的发展。